忽然下起瓢泼大雨，这是10多级台风来临的前兆吗？目前猫猫的居所暂时是安全的，小梨花也飞奔而来，这是它们风雨下的避风港。我内心总觉得惶惶不安，觉得有不好的事情要发生。雨落下的速度很快，应该是风让它有了力量。这里的猫猫们来不及躲雨，全部趴在猫窝底部。还好身上看起来很干燥，没有被雨水淋湿，不过它们看起来也有些不安。风雨中的双子2七依然稳健地为猫猫们提供庇护，下面同样躲了一批，它们慌张地左顾右盼，也许猫猫们能够感知异常。奶牛不知道从哪里跑来的，剑木如飞，直奔餐厅而去。小白也尾随奶牛而来，餐厅比较开阔，避雨效果还不错。餐厅的猫猫越聚越多，上面看起来比较干燥。灰梨花不知何去何从。我抓了一批胆子比较小的，万一台风把围栏吹倒，它们可能会直接跑走，再也回不来，又将开始流浪生活。小黑以一种警示的眼神看着我，他不知我要干什么。把被雨淋湿的钱吹干，这是他俩第一次使用烘干箱，都吹干了，暂时在这里寄居2天吧，看起来不太适应。没想到几个小时雨就停了。哎，这啥玩意儿？是一只棕色的青蛙耶？难道是大雨把它给冲出来了？行了，大卷，你别吓唬它了。沾了一身的泥土，好像被雨浇傻了，拿在手里一动不动的。你也回归自然吧，有鱼儿们作伴，别被猫猫们抓到了。暴雨暂时停止了，猫猫们也出来活动了。雨后的空气比较清新，检查了一圈，围栏完好无损，尚无特别的情况。第二天一早加固了很多钢丝，希望这围栏能完成他们的使命。据说今晚台风正式来临，大战前夕先给猫猫们喂饱饭。为防不测，我就坐在这里陪着猫猫们。几个小时过去了，也不见有多大台风啊，实在挺不住了，还是回屋里听风吧。本来被遗忘的猫窝，如今又猫气鼎盛了，看来他们也知道这里是风吹不到的地方。大风果然来了，树枝与树叶随风摇摆，只有冬季猫窝纹丝不动。关于鸡也带了几只猫猫，目测这里也是风肆虐不到的地方。我最担心竹围栏哪个地方出现问题，只能不停地观察。这3只猫猫叠着趴在我身上，也许我比较挡风。这是边缘地界的风口区，也进行了加固，目前看没有出现问题。大肥橘，幸好你坨大，要不然直接被风吹飞了，直接扎个马步，纹丝不动。这些猫猫们真聪明，躲在里面睡大觉，这么大风还能如此惬意，也是难得。这个猫窝虽然4层，也是纹丝不动，经过加固的竹围栏在大风呼啸下未见异常。第4天，风逐渐退去了，猫猫草场又恢复了往日风吹草低见牛羊的景象。风小了，你们也都归队吧。来，别矜持了。大橘被关了3天，比较郁闷，他比较怀念外面的空气。禁闭期结束，你们又自由了，都出来吧。大莲花，这几天你还好吧？看这样子是挺好。大奶牛，你呢？我很好，就是想吃鱼。风雨彻底过去了，天气转晴，阳光明媚，小猫们都出来晒太阳了。现在看猫猫们的状态，没有台风来时的恐惧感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悠闲和自在。有的享受着温暖的阳光，有的在嬉戏打闹，有的攀爬树干，还有的在练它的鹰爪功。